主料香菇8朵，猪肉100克，辅料葱、姜、老抽、五香粉、盐、油菜、面粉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香菇泡发，洗净，剪掉根，油菜捉水备用。肉屑加入葱姜末，少许老抽、五香粉，少许的面粉，盐拌匀，肉馅塞进香菇肚子里。我放了一点红椒做点缀，嘻嘻。开水锅中中火蒸10分钟，我这蒸好了，那个汤汁千万别倒，非常美味。围上油菜上桌，好心情做出好味道，好味道让好心情更好过。烹饪技巧，肉馅塞进香菇时要撒时，肉馅里加一些面粉，成品不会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